不是，在我们家乡有个习俗，相爱的人要喝下交杯酒，就能长长久久。你不喝酒，不如我们以茶代酒吧。好，长长久久。石夏，我有何故写相思，有些结局注定不应开始，就葬于彼此一处心愿安置，更伤却无望的展翅。以后就让你陪着我吧，别留遗憾，放肆。